城市酝酿文学，文学又成就城市，在不同作家的笔下，不同地域之间又凝聚了怎样的文学情结？今天读书文学的城市系列，就和您聊聊西安方言。读本好书，听段故事。大家好，我是尹颂。说到西安，您会想到什么呢？八水汇聚的灵气，杨贵妃的羽衣霓裳，大雁塔的恢宏气势，还是盛唐的霸气辉煌呢？没错，这些呢都是西安的标签。但是随着岁月的沉淀，留下来的文化瑰宝可不止这些。咱们今天要讲到的是西安的方言。今天就让我们通过两部获得茅盾文学奖的小说艺术特色，来感受一下文学之城西安方言的厚重、淳朴、坚韧。首先，咱们来看我手中的这部小说《庄台》，它曾经呢被改编成同名的电视剧，在央视播出的时候受到了很多人的欢迎。小说的作者陈燕是西安著名的编剧作家，茅盾文学奖获得者。他的作品呢，浸染了浓郁的西安文化底蕴。庄台主要讲述的是一群来自社会底层的人，在刁顺子的带领之下，在西京城内为戏剧舞台制作道具、布置背景的故事。作品里啼笑皆非的陕西方言，以及顺子卑微、高尚、责任担当的人生态度，使读者产生了强烈的震撼。我们来读书中的描写，来看一看西安语言在表现人物朴实当中有着怎样的活力。顺子呢是这十几号人的老板啊，虽然说他是老板，但没什么人叫他老板。顺子有一个口头禅，咱就是下苦的，谁能下苦谁就跟咱干，下不了苦就列远。在这段话当中啊，作者用了下苦的、列远两个方言词儿。下苦的，而这不难理解啊，意思是出苦力啊，卖力气干活。列远呢就是走开、走远的意思。作为老板呢，顺子说话非常实在啊，这个活呢是需要出苦力的，能干你就干，不能干你就赶紧走。通过这段非常简洁的描述，作者活化出了顺子朴实务实的性格特点。这西安方言呢还有一个特点，就是幽默俏皮，在庄台当中也有非常好的体现，这类例子在作品当中呢是比比皆是。比如批评人不了解情况会说懂个萝卜，讽刺人爱唠叨就说烂嘴倒是都能掰掰的很等等。我们来看下面这段描写。丁灯光师是认识顺子的，不过不常在团里，总在天上飞着满世界跑着，团里也就重点戏才能把他请来设计一下，因此就不像团上其他人那样跟他顺子熟悉的狗皮袜子没反正了。注意到了吧，作者用狗皮袜子没反正来形容团上的人和顺子的关系，意思是什么呢？就说啊，团上的人和顺子好的不分彼此，就像用狗皮做的袜子没有反正，两面都是实打实的皮子。那怎么样，是不是特幽默也非常俏皮？西安人性格当中的最大特点呢是豪放不拘，这充分体现在方言当中，是非常掷地有声的力量感。在庄台当中呢，这样来写西安人的热情好客。他是经不住大伙煽火，一煽火浑身上下的血脉就流得咕咕作响，尽管呼呼进家来的这一火
把他过年买的瓜子儿、花生、糖果、德茂宫水晶饼一扫而空，甚至为抢最后一个水晶饼，还把一个盘子咣当打碎了在地上。人走后，屋里也像蚂蚁搬家走过的一样，残渣剩沫铺了一地，可他还是有些得意洋洋。这里的煽火有劝说、诱惑的意思，用了煽这个字儿呢，来形容劝说、诱惑的力度，就特别有动感，也特别显得有力量。另外，血脉流的咕咕响，那活现出了顺子被煽火后血脉奋张的激动心情，生动形象，给人身临其境的艺术魅力。作者用呼呼进门来描写客人们进家的情态，那客人们呢也不假作斯文，呼呼地进家门去做客。这样的描写与接下来毫不客气地吃零食的情节那是相互映照，写活了西安人性格当中豪放不拘小节的地域特质。面对客人走后家里的残局，而顺子不但不生气，反而得意洋洋。他为什么会得意洋洋呢？因为他认同欣赏这些来煽火他的客人的行事方式。诸如此类的情节，小说当中方言的精彩呈现数不胜数。作者就是通过方言，把祖祖辈辈生活在西京城的刁顺子，把西安城里头小人物的奋斗历程与情感生活，非常完整地呈现给了大家。对西安方言娴熟驾驭的另一个高手啊，我们要说到的是贾平凹。要说到秦腔，那是贾平凹耗时近两年肆意起稿而成的长篇小说。这本书呢，被当代评论家认为是贾平凹写作生涯转型升级的力作。我们接下来谈一谈秦腔当中呈现的西安方言的魅力。秦腔以陕西本土戏剧秦腔为线索，通过一个叫做尹生的疯子的眼光，讲述了农民、土地、生存、负担、文化、民俗等等故事，解读中国农村20年的历史，集中展示了乡村价值观念和传统格局巨大而深刻的变迁，被誉为一卷中国当代乡村的史诗。秦腔当中的方言集中体现了西安方言当中夸张又不失烟火趣味的特点。比如说啊，小说中写到主人公尹生因为暗恋的白雪结婚喝醉后的情景，咱们来看看。我脑子里嗡了一下，药铺门外的街道往起翘，翘得像一堵墙，鸡呀猫呀的在墙上跑。赵鸿生捏着酒盅喝酒，嘴突然大得像个盆子，他说：你咋了尹生，你咋了？我死狼声的喊：这不可能，不可能！哇的就哭起来。贾平凹用街道往起翘像一堵墙来形容醉汉看街景的时候醉眼迷离中食物的一种变形，意象夸张却又不源于生活。街上走着的小猫小鸭在醉酒的尹生眼里好像是往墙上跑了，让人觉得好笑有趣儿。细想的这是满满的生活气息。接下来作者又用了死狼声这句方言来形容尹生哀嚎的声音之大之难听，并且带着一股子狠劲儿，写出了猛然听到暗恋对象结婚时的失落、压抑和哀痛。这贾平凹地道的方言式叙述突出了浓厚的西安风情。这两部当代作家的优秀作品呢，通过大量运用方言，把古典和现代汉语语言良好的结合在了一块儿，形成了极为个性化的语言风格。他们的贡献不仅继承和发扬了西安方言的文化，同时也通过西安方言活化出了西安的风土人情以及西安人的性格地域特点。十三朝古都西安的厚重古朴和豪爽，在一句又一句的方言里，在作家的笔下焕发出了新的光彩。好，感谢您收看本期节目，我们下期读书再见。